是漠北王谢北辰，冷酷无情；我是长公主凤佳宁，金贵娇媚。明明是南辕北辙的人，却因一纸赐婚被绑在一起。出嫁那天举世瞩目，可任凭宾客如云，我却心灰意冷。这一眼望不到头的婚姻呢？一对彼此深恶痛绝的冤家，如何相知相守？凤佳宁，本王今生今世绝不可能爱上。我不仅心里有个白月光，我还有个女儿。这么巧，我心里也有个朱砂痣，我还有个儿子。那你我不如做个交易，从今日起当一对有名无实的夫妻。什么？有这好事儿？不仅如此，今夜本王即将出征，无事不会回京。王府的钱你随便用，你就当我死了吧。哎呀呀，没想到新婚夜我隔着帘幕连新郎面都没见了，他就要去征战四方，还扬言要我守国谷。等等，本王说了，我对你没兴趣。不是的，是我孩子能上你户口吗？喜当爹怎么样？白拿一个儿子很划算的。哼，我对你无情，自然也不在乎你。我凤佳宁，大圣长公主，夫君在新婚夜抛下我去征战沙场，而我则守了整整3年的国馆。世人都以为我抱着娃在凄风苦雨的等老公回家，殊不知我心里装的却是朱砂痣，3岁半的儿子也不是他的崽儿。嘿嘿嘿。哎，小星星，你的眼睛真像你爹爹。娘亲，那我的爹爹去哪儿了？他为什么不要我？多年前，我上是垂帘摄政的长公主，扶持幼帝战群臣，好不容易等皇帝长大，我请犯宫婢，独自去宫外隐居，立志远离是非，立志当一条有钱有闲的闲人。长公主，保重啊！实实在在也美，我要往事没有绝对。只可惜本宫细贫的肉，一个人种地实在是挺不住啊。各路神仙，信你用奉上香火17个铜板，000地000，给个男人行不行？我要心间在摇晃，最要最的温柔伤。这么灵！荒唐心动，说开的模样。我要心间上。你失忆了？太可了。你叫17，我叫芝芝。你可说我像神仙吗？花17个铜板向我钱求来干农活的赘婿。赘婿，17个铜板，我就值这么点儿。后来17负责种地干活，本宫负责貌美如花。哇！哎，宫外就是好，远离是非，没有尔虞我诈，还有新鲜火辣的美男。17种地辛苦了，苦了吧？尝尝这凤鸾春酒，这可是御赐贡酒，我珍藏了好久呢。这就不对劲啊！不管了，你迟早是姑奶奶我的。缠绵一滴红纱穿过了。生米煮成熟饭后，某日我被诊出有孕，我与17呢也逐渐像寻常夫妻那样男耕女织，嘘寒问暖，过了一段幸福而温馨的时光。直到他恢复记忆要离开，而我呢也接到了回宫的急诏。芝芝，这是我自记事起便带在身边的佩剑，在战场上，我的剑便是我的命。如今我愿意将我的命交给你，此生唯有一剑，亦唯有一妻，只待归来时拨云见月，给你与肚子里的宝宝一个家。你说错了，17，你是赘婿，嫁我才对。人记当时明月遮掩。喂，记得回来啊！我要你啊！人只是一瞬间，不敢问此情何解，不念曾经相约，余生多少誓言，多少缠绵都化。回宫后，我想向我的皇帝报喜，姐姐我不做大人圣女啊，要有个如意郎君啊。嘿，谁知皇帝疑心漠北王会谋朝篡位，便下旨让我与他联姻。就他
传闻中青面獠牙的残暴杀神，本宫嫁过去，不是被他吓死，就是被他愁死吧。哼，可笑！一尊嚣张跋扈又贪财好色的娇娃娃，一碰就碎，谈何配得上本王？皇姐，纵使你们是怨偶，谁也看不上谁。可婚期已经定在1年后，漠北王位高权重，必须用联姻牵制。你想公主11俸禄，便该为大圣着想。所以娘亲跟爹爹是被棒打鸳鸯了，好可惜啊！小星星，其实你还有一个妹妹，也许此刻就与你一样，在看同一片月亮。当年自知婚事不可更改，我秘密生下一对龙凤胎，托人在故地将分手信和小女儿交给他。我忘不了17，便希望我们的小棉袄能令他时刻想起我。这亦是我最后一次任性了。这孩子，难不成是分手费？乖宝不哭，爹爹在，一定会找到你娘亲。不好了，长公主，漠北王他战死沙场了。什么？人生极乐之时，升官发财死相狗。没想到漠北王在边关征战3年，最终抬回京都的却是棺材啊！英年早逝，可惜可惜呀！真是苦了长公主这个美娇娘啊！成亲以来独守空房，只含辛茹苦的抚养幼子，本就像守活寡，如今更是成了彻头彻尾的遗孀啊！你们都退下吧，本宫想与王父说些提及话。盼星星盼月亮，总算盼无负一死。哎，谢北辰，谢谢你还留了一大笔遗产给本宫，咱俩下辈子也不做怨偶，拜个把子吧。也给你找个好媳妇儿。那，哎，这个是和离书，我烧给你过目去啊。谁啊？难道是我这番话将王父气的棺材板都压不住了？不是吧，真小气！凤佳宁，你果然如传闻那样令人厌恶。葬礼上，我本想烧张和离书给王父漠北王，谁知他却回魂了。这也是我第一次正式见到这名义上的夫君，即使戴着面具，但却不是想象中丑陋狰狞，甚至有几分俊秀，还有几分眼熟。谢北辰，你没死。本王死里逃生，你很失望？哪有，本宫也不是这么没心没肺的人。你方才的祈求，本王听得一清二楚，如今便成全。本王镇守边关3年，更用自己的命去证明永不染指大圣江山。你的皇帝总算对本王放下猜忌，御赐一道和离诏。哼！臭弟弟总算是知道我们是10000个不合适了。哼，我们的契约婚姻到此为止，本王也会给你一笔赡养费，就算你是长公主，不差。谁会嫌私房钱多呀？贪财好色，传闻不虚。今后公主找你的意中人，本王找我的新监狱，男欢女爱，各不相干。一晃眼3年过去，青州已过万重山了。本宫终于跟漠北王这个不合适的冤家和离了，不仅桥归桥，路归路，还分了一大笔赡养费。崔嘴，快放鞭炮，放足他3天3夜。公主，您这笑容不像刚离婚，像刚新婚。哎呀，没错呀，马上要2嫁，本宫的小赘婿一定会故地重游，我就在这儿守株待兔。哎，也不知17跟我的小棉袄现在好不好？如果他敢给我女儿找后妈，本宫就气得打断他的腿。
都饭点了，小星星呢？干饭都不积极。不好了，长公主，小狮子失踪了。在漠北的爹爹总是黑着脸，在京城的爹爹却笑开了花。爹爹心情怎么那么好了呀？月牙，爹爹给你找个娘亲好不好？好，月牙想要娘亲。王爷甩了长公主就这么高兴？芝芝，本王终于可以正大光明的迎娶你了。3年了，你过得还好吗？没事吧？爹，小星星找你找的好苦。本王什么时候冒出一个私生子来？可他长得竟与我幼年模样有7、8分相像。小小年纪，为何胡乱认人做爹？我没有胡乱，娘亲在房里摆的画像分明就是你。难道你是渣爹，抛妻弃子？我爹爹是世上最好的奶爸，不许说他。本王向来洁身自好，绝无二色，所以只有一个可能，你娘亲难道是……小星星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急死娘亲了！这浴血可爱的小丫头是哪家的孩子？你怎么能偷玩呢？娘亲，难道你小子也找到花仙？不是的，娘亲，她是妹妹啊，我帮你找回妹妹了。还有爹爹，噔噔噔。我手牵思念，一脸盘旋缠绵，只中我执念。从此后见惯人。对不起，芝芝，你那样娇气，这人来人往的世间，却让你一个人。与前任破镜重圆后，他信了我当年家中逢难，不得已分手的蹩脚借口，只是满眼心疼的看着我，而我也是面具下，哭成江水。乖宝，你瘦了，是不是没有好好吃饭啊？我的小赘婿，你怎么还闪黑了？这些年你过得怎么样？你先说。如果芝芝听到我跟别的女人成过亲，即使是一场契约，但她还会要本王这个二婚男。全京城的人都知道长公主与漠北王成婚3年，纵使这婚姻虽有名无实，但如今还是不好直接坦白吧。万一他觉得我为了别的男人抛弃他，嗨，还能怎么样啊？我就是普普通通一个小绣娘，挣点铜板，时不时的种种地，养养花呗。我娘亲分明经常去枫叶阁，一掷千金看美男，哎，饿了就吃8层楼的满汉全席，日子潇洒又快活。算了，娘亲这么说，一定有她的道理。我也还凑合，在军营里当差，一个无名小卒，每日在刀光剑影里谋生。爹爹分明是大元帅呀！他独自抚养孩子，一定很不容易。这些年苦了他了。苦了他。乖乖，以后再也不会让你受委屈了，我们再也不分开了，好不好？我好想。我也想你。那你是不是受了很多伤？让我看看。好大的胸肌啊！这么多年了，身材还是这么好，我的手控制不住的就在上面摸来摸去。有没有伤到？你亲自一试，我就知道了。那个爷爷带你们出去玩，3年不见，长公主如狼似虎啊！这老崽子，才趴着你们又亲又咬的，也不知道我这药还能不能要了。17这些年伤筋动骨，本宫得买点珍稀补品给他，苦了谁也不能苦了我的小赘婿。女孩子家的都爱漂亮，芝芝头上却没什么像样的发簪，本王得偷偷买点首饰。17尝尝，这是用池子里的小王八炖的汤，千年王八肥美滋养，大补啊！芝芝，虽是假的，但也是我的一片心意。等以后给你换个更好的，鎏金玛瑙凤凰钗，还应该会喜欢吧？真好看！这簪子绝非凡品，他一个小小士族怎么买得起？
辅以天山血炼，珍惜血深，一口汤便相当于100两，农家小女怎炖得起？查一查石器最近的动向。是。查一查芝芝最近的动向。是。不好了，长公主，您的赘婿当街与一个女子拉拉扯扯、搂搂抱抱，真是丢人现眼啊！靠！谁敢跟本宫抢男人？那不是我的表妹倾城首富之女阮秋秋吗？难道石器的钱是从她那儿来的？可她怎么能牺牲色相啊？原谅我吧，芝芝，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爹爹这是犯了什么错才跪搓衣板？不知道，但是爹爹皮糙肉厚的，不打紧。小苗怎么都是漏风的？哼，那你说，我若听得不高兴了，就跪到天明。陈哥哥，听说你和离了，我喜欢你很多年了。你不是有个女儿，我愿意给她当后娘。别碰本王，孩子的娘只有一个，轮不到你。他对我一见钟情，想强掳民男，我果断拒绝，心中唯你，此生不渝。哼，谅你这个小小赘婿也没这个胆子。但是我现在还是不高兴，你要哄我。怎么哄？当然是用美人计取悦。深似水湖，我是帅水为发。回禀小姐，莫王乔装与一个小农妇眉来眼去，浓情蜜意。想来他是因为他才对你视而不见。我好不容易熬到大表姐跟漠北王和离，谁知他身边却多了个女人。不行，反过来，本小姐要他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翠嘴，后山的野菜长势不错，你跟小星星、小月牙去挖野菜去，晚上我来炖汤给你们喝。不对啊，昨天好像忘了问关键的问题。石七既然不是小白脸，他的俸禄怎么买得起这么名贵的发簪？王爷，小夫人她被逮了！岂有此理！谁敢招惹本王的女人？来人，叫上500兵马，随本王杀他们个片甲不留！小狐狸精，我看你还怎么勾引陈哥哥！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韩娇娇！啊，大表姐，怎么是你？表姐，我错了，我不知道是你嘛，不然我哪里敢跟你抢啊！我以为你都不要那男的了。我不要谁啊？我跟你姐夫破镜重圆热恋期。啊？你们不是刚和离吗？漠北王，这其中定有误会。小女乖巧可爱，怎会做绑人的坏事？你要不先撤兵，今日若见不到本王的人，本王拆了你的蓝桨。大表姐，帮我说说啊！你石七，你怎么？难道你是？哼！好啊，原来你就是漠北王。我也没想到你就是长公主。早知道本宫就不反对这门婚事了。本王也不会为此远征3年，以军功换和离。哎呦，家人们怨不得彼此眼盲心瞎呀！我与名义上的漠北王总共见过2次，一次在新婚夜和莲对望，一次在葬礼上黑灯瞎火的，两人一个戴着面纱，一个戴着面具，谁也瞧不见谁的容貌。至于声音，本宫面对心仪的郎君自会软弱娇气嘛，不似平日彪悍。他面对心仪女娘不复冷酷无情，只温声细语的。最重要的是，彼此隐姓埋名，哪会将小农妇与小氏族联想到长公主与漠北王去啊？如今误会解开，那我们都和离了怎么办？再嫁我一次，凤佳宁，谢北辰愿以整片漠北为聘，特来求娶大圣长公主，此生不负。
举案齐眉。本宫愿意。翠翠，吉时都快到了，怎么还不给本宫挽青丝啊？本宫今日可要做全京都最漂亮的新娘子。本王来吧，为小新娘效劳，甘之如饴。你为嘛？芝芝忘了，你让我养的月牙是女儿了。一书此生顺遂，二书荣华富贵，三书白头偕老。芝芝，娶到你真好。念杯酒你遮眼，说专心看人间，看心乱尽了冰红的怎么还要来喝喜酒啊？净往人家伤疤上撒盐，真讨厌！好笑。雪麦芽这好可怕啊！公主表姐、表姐夫，百年好合，多生贵子啊！哥哥，你看这个姨怎么又哭又笑？一击而泣吧。多照面，情人多团圆，记起这值得细看。这就是漠北吗？好漂亮啊！喜欢吗？婚后，我与相公举家搬迁至漠北。从小，我的梦想便是离开到处都是条条框框的皇宫，去游山玩水，去见识见识广袤天地，否则也不会去隐居做一个小农妇了。如今梦想成真了，海阔天高任我飞，不管我飞得再远，我的时区都会一直牵着我的手，将我永远拖去。而只有来到了漠北，踏着这寸寸疆土，我才能了解相公更多的过去。据说原来的漠北贫穷财匮，是在相公的带领下才蒸蒸日上，海晏河清。而我也亲眼目睹，在漠北，谢北辰是受百姓爱戴的王，即便低调出行，百姓依然众星捧月似的围上来，扔着瓜子，还有扔大鹅的。王爷，王爷您回来了，我们都好想你啊，王爷！王爷，今年收成好，这是小民一点心意。王爷，你身边的是王妃吗？真漂亮，你们真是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。好，本王也不扭捏，就收下了。乖宝，晚上给你皮锅炖大鹅。原来那些吓坏孩子、凶残暴力的传闻都不可信。谢北辰是天底下最好的男人。自打来了漠北，我就被养得珠圆玉润，一度以为肚里又揣了个崽儿。王妃啊，您这不是有喜，您这是积食原来是吃多了撑的呀。哎呦，还好，这两个小祖宗都够我折腾的了。娘亲，小星星厉不厉害？今晚给你炖鸡汤。娘亲，月牙儿已经过不让熏梅，你想不想吃糖醋鸭呀？好，都不愧是我生的好宝贝。对了，你们爹爹呢？娘亲叔叔才跟爹爹分开一会儿就想他啦。哎呀，大人的事情小孩子不懂啊。乖宝，前些天见你冻红了鼻子，我便瞒着你列了白狐球，尝尝看合不合适。我们也冷呀，我们怎么没有？相公在，赛了不漠北，余生每天都是暖洋洋的。